大家好，因为夹头哥最近呢，他又给我们奉献了一个大瓜，我觉得这个瓜呢一定要吃，不吃白不吃，不吃就浪费了。什么瓜呢？他最近发了一期视频，聊了聊关于谣言。他说有人啊，就是在网上贴出了各种各样经过 PS 处理过的图片，贴出了他的这个护照跟一些个人的证件，然后对他进行了换图术，说他是日本人，还给他起了一个日本名儿。这是他自己说的，这不是我在这造谣的。他说这是谣言，我自己也表明态度，我相信啊，这可能也是个谣言，因为日本的国籍不是那么容易拿的，人要在那居住够的年限，人家要进行各种各样的审查。美国、加拿大的移民，包括欧洲、澳大利亚好一些的国家的，生活水平稍微高一些的，福利制度比较完善一些的国家，移民都是相当困难的。单单就企业家移民来说，因为他岁数比较大了嘛，你说他搞技术移民或者留学移民已经不可能了。要移民，只有就是经过投资移民或者企业家移民。你像我们加拿大来说，你要投资移民，人家就要就是加拿大联邦以前有投资移民计划，现在这个计划已经取消了。有一些省份呢，省提名的这个移民啊，他还有。你比方说我们魁省，他就有他的投资移民计划。我以前说过，说是人家规定了一个。差不多是100多万吗？多少加元的这个投资，你借给人家政府，政府无偿使用5年，然后就给你这个魁省的 CSQ，然后你用这个 CSQ 啊，基本上再去申请联邦的这个 PR 卡，就是这个枫叶卡，就问题不大了。还有一个就是企业家移民计划，那个稍微钱少一些，但是呢，他要求你有企业管理的经验。你比方说夹头哥，他就很适合这个计划嘛，因为。他是学企业管理的，学那个经济的，他可能也办过企业，也参与过企业经营。因为毕竟咱们都知道，以前赵本山也曾经宣传过一个保健品叫以利神嘛，那个也曾经割了很多很多的韭菜。那个以利神的老总啊，还坐牢了，因为各种各样的诈骗嘛，可能啊，这就是反正夹头哥他干过的事儿，他肯定有企业管理经验，所以他呢，如果移民加拿大，走企业家移民可以省钱，可能能够办成，但是也是有门槛的。他也要做大量的工作，所以呢，就是也是很难的。你当然你住在自己的地方，他在北京住着嘛，他手里有那么多钱，通过以利神啊或者其他的营销，他的号有1000多万嘛，他一期视频，那么多人看，可能就能赚很多很多的钱，所以他不移民也是完全可以理解的。就是所以呢，我相信他可能没有移民，他说的那些都是真的。我在这呢，虽然我不太喜欢夹头哥的这个风格，但是我也替他说句话，我相信他说的是真的，他肯定不是日本人。他也没有移民美国，也没有移民加拿大，他就一直就是个中国人，是保留的中国国籍。在替夹头哥说完话之后啊，我再说一说夹头哥他自己传播的谣言吧。这个谣言也许出自他自己，也许他只是作为一个帮凶传播而已。比方说，他说人家这个联想公司就是发动了收买了270多家媒体，哎呀，我就觉得非常的离谱。你现在去查一查中国的那些媒体，就是有媒体资格证的，就国家允许他们作为媒体的，总共有多少家呀？总共有没有300家呀？如果总共有300家，或者总共有500家吧，他差不多就被联想控制了270家，超过一半了。那国家能饶了联想吗？谁敢去收买媒体？你试试看。你不管有多少钱，你可能比方说马云嘛，他有钱，他呢也就是在香港买了一个。苹果日报，但是呢，那也不是他控制的，他只不过是幕后的这个股东，可能是他会施加影响，影响呢是非常缓慢而长期的，但是他不可能用他的指令说这个你不能做，那个你不能做，他办不到。再比方说，我们加拿大的首富汤姆森家族，他呢购买了不是美国，英国的那个路透社，他把这个路透社改名汤姆森 Reuters，他呢虽然是幕后的这个老板。他可以用他的影响力去影响这家媒体的舆论导向，但是对于具体的某一个就是某一件事情的报道，他插不上任何手续。下面呢，我们再说一说如果说是这270家媒体不是国家承认的那个正规媒体，可以发记者证的媒体，就说是自媒体吧。自媒体你在这个什么西瓜、头条、新浪，你去找你也数不出270家来。就是帮着夹头哥。造谣传谣的可能是超过千万了，但是你要是多少替着联想、替着柳传志、替杨元庆先生他们说几句公道话的、辩护几句的，那是非常非常少的。我现在看在这个西瓜头条环境里头，
我看到的，也就是就我这么爱看这类媒体的吧，就这个平台这么爱给我推荐的吧，也没有超过五家呀，也没有超过五个人，把我自己算上吧。另外就是说是那个联想公司把那个价格，就是赞助的价格降到了300块钱，它的来源不就有前面说过的那个有什么尿毒症的那个人他自己说的吗？当然了，那个人他生活的比较惨，我们就不说了吧，也许他真的这么有过，但是呢，所谓的孤证不立啊，这个呢你就应该找公安局去核实一下，如果真有这个人家出了300块钱收买的这事，你就把联想往死里整，你就把那个谁他现在的这个谁操作的把他给抓起来，是非常非常好的，没有任何问题的。我想公安局啊，就是破案的部门，他有办法找到是谁给这个尿毒症的患者转了300块钱，然后又说了些什么，什么时候说的，能够很容易就把他给调查出来了。但是呢，我相信这也是个谣言，这不可能的。没有联想公司没演技不会那么拙劣的，就是各种这个危机处理的那个部门啊，不会像夹头哥想的那么龌龊的。人家我们都是聪明人，就是选择了最优的一种处理方式，就是沉默，不管你，不理你，这是最最好的。毕竟他目标比较大嘛，这个老鼠，比方说是把那个粮仓啃几下子，那粮仓追着老鼠打，你说是多么多么的荒唐，那不撒了一地，那全世界的老鼠都来吃来了。好，那就今天先聊到这里吧，谢谢朋友们，再见，拜拜。